在中国大陆13个里面哦，美国只剩下绝对领先1个，有5个中国大陆是遥遥领先，另外有七大项中国现在是快速的追赶，可能在美国是伯仲之间，包括人工智能，包括半导体晶片，另外包括类似像生物科技，另外还有包括像什么 LNG 造船的技术哦。我想 Bloomberg 这个部分，尤其从产业投资全球的比较，而且13项来比，让美国只剩1项绝对领先。现在矽谷全面的中文化非常的有意思哦。今天我来看的是中国大陆现在坐拥全球的70%的 AI 专利，跟美国做比较的话，现在是57-7的一个关键技术碾压，未来科技华人做主。今天我们会来关心这个大主题，因为呢很有趣的事情是，今天的矽谷最流行的语言，大家觉得本来是英文，但不是了，现在竟然是中文。几周前啊，这一场 OpenAI 的开发者年会上面，场上300多人当中，左边哦一半，大家那时候看到满满都是华人，而且呢都在讲中文，所以大家就在看说，当中国学者还在研究这个英文论文的时候，矽谷工程师他们忙着学什么？学中文呐。那包括了不管 Meta、Google 或者是 NVIDIA 的 AI 核心团队里面，说中文已经变成了一个全新的一个趋势。开会的时候他们确实还是会说英文，但是私底下散会的时候，大家说呢，全部都在讲中文，是全球 AI 实验室的一个常态了。黄仁勋自己也公开承认说，全球 AI 的研究者有1半都是华人，华人正在主宰未来的科技发展。我们来看到一些实际数据，也就是大陆跟美国在 AI 专利上面的一些核心比较。全球70%AI 专利来自中国，中国拥有75%清洁能源技术专利，40%的生命科学、生物技术领域专利都在大陆手里。全球超过2/3电动车4/5太阳能，甚至是电池等等的这些动力机械，也都是来自于中国。拥有全球1半以上的5G 的一些基地台，包括开源模型的中国厂，都是由他们来中国大陆做包办的。所以呢，我们来看到这一位呢是这个前 Google 的董事。施密特也直言了，董事长他说，如果美国拒绝承认中国的成就，那么终将失去第1强国的地位。连现在 Airbnb 都弃用GPT， 改用阿里通义千问，全球科技的权利，我们可以说转向华人了吗？上市哥怎么看？我觉得最近有很多这些比较中美之间科技技术发展的这些技术，那这个是最新的，而且他整理了那么多项，60项、60-70项。但是呢，我自己特别看的是 Bloomberg 在10月份也推出了13个指标，我认为这个指标很值得参考。他特别提出了在中国大陆13个里面哦，美国只剩下绝对领先1个。有5个中国大陆是遥遥领先，我想大家很熟悉，包括无人机，我还是要讲一下无人机、太阳能、石墨烯，另外高铁跟电动车跟锂电池5大项。除此之外，他说另外有七大项，中国现在是快速的追赶，可能在美国是伯仲之间。这里就包括我们刚刚谈了很多，而且很重要的，包括人工智能，包括半导体晶片，另外包括类似像生物科技，另外还有包括像什么 LNG 造船的技术哦。我想 Bloomberg 这个部分，尤其从产业投资全球的比较，而且13项来比，让美国只剩1项绝对领先。所以我觉得这已经那么多的更细化的在比较，这里头是包括从产业界，包括从研究的区块，还有经济学家们。因为像这样子的统计，都不是什么媒体在搞的，都是由经济学家设计出一个对比的模型，有很多参考的数据统计出来，中国大陆已经领先到这个地步，所以非常非常惊人。所以大家其实要特别关注的部分是，现在这是就当下哟。当下我们说2025年，因为去年确实中国怎么说呢？很多东西开始揭露，除了我们知道的无人就电动车的这些市场上的东西，我们想包括那一些稀土啊，跟更多的中国大陆到底强到什么地步？就这2年，中国大陆开始让大家看到，包括航太技术，包括军事武器，大家才吓到说原来。是中国已经是到这个地步，不揭露还不知道。所以要知道，现在中国大陆从今年开始，2025年之后，尤其2026年，中国大陆进入了“15+5”未来的5年跟10年的计划了。
而且这里头其实有蛮多清楚的描述。但是我提醒大家，15到目前为止我们是中共通过了他的建议，接下来蛮重要是12月中旬的时候都会有中共中央的经济工作汇报，这个部分又是统整，然后再来就明年的2月、3月的时候，两会会通过这个15跟所有的细项，也许包括两岸之间相关的建设的东西。也就是说，现在中美的科技未来5年，明年中国会发达到什么地步？明年2月就会全部定案了。所以这里头我们对比，那美国呢？美国现在有很多新的投资，但美国能够有5年、10年的计划吗？川普还剩下3年呢，他选上已经只剩1年了，还剩下3年。所以这些非常浩瀚的美国想要追上的计划，面对现在中国大陆继续叠加，我们刚刚讲已经13样，只剩1项美国绝对领先，你以为中国就坐在那边龟兔赛跑等你吗？中国是更新的技术不断的叠加上去，而且它是跨领域的，无人机 AI 技术会用到高铁，用到别的，跨来跨去。跟美国 AI 就是做 AI， 晶片就是做晶片，分离的产业的发展又不一样。所以中国科技的强悍的进步，在接下来对美国产生的压力很难以想象。是，那美国会不会失去这个超级强国的地位？等一下请干哥来带我们看。另一方面，我们看到另外是来自于澳洲战略政策研究所的最新报告，他特别提到是说这20年间是最关键的，因为他认为说美中科技的霸权已经彻底的翻转了。20年前，当时美国64项的专利当中，他就拿下60项，那到了2023年，大陆则是反超了57项，美国竟然只剩7项。干哥又怎么看？好，那你看到澳洲战略政策研究所他所引用的大部分是黄仁勋的看法，黄仁勋正是先知，他说我告诉你，你如果再不跟中国合作的话，对美国不是好事，而且现在有1半以上的 AI 的技术资源都集中在中国人的手上，中国科学家早就已经快抵达2/3之谱。如果再这样下去，第一个我说15-5结束以后，会不会中国科学家占所有 AI 领域的80%、80%以上？我觉得这已经不用看了，因为他已经晓得，NVIDIA 站在世界的前端，他已经看到了。所以你现在在矽谷，你一看到 NVIDIA Google 或者 Meta， 你都可以看到，都开一场会，但是这个笑话，开一场会300个这个专家在开会，这么多人，有各种人都有，结果你会发现，怎么1半以上都是黄面孔，然后开会的时候，每一个人都要讲英文啊，对不对？然后大家讲的头头是道。结果上会看酒会的时候，喝鸡尾酒的时候，就全部都开始讲中文。奇怪，怎么大家都讲中文？老外在旁边就似懂非懂，对不对？你们还要 translate 一下，要翻译给我听一下，你们这些中国科学家到底在讲什么？好，那是一个现象，中国人碰到中国人就会讲中文，对，那没办法，那是一种习惯，但并不是说他不想让人家去听不是这个意思，而是说它是一股势力。好。这股势力引燃而成，为什么引燃而成？大家还记得 Meta 有个超级智慧实验室吗？刚开始44个人，谁来带？清华大学毕业的赵成家，还有另外一个是谁？首席科学家，那就是研究的负责人叫做宋阳，他们都是清华出来的人。当初这44个人只有十几个是中国人，现在已经100多人了，全都是中国人。你就晓得说那没办法，我跟你讲为什么？因为中国人勤勉、上进，而且往前冲，这个就是说，你今天会遭遇到这样的问题，并不是说美国不强了，还是说美国不认真，而是说中国人的认真就是说，不是在你的逻辑范围之内可以去思考。刚刚上次讲的非常清楚，很多种面向跟行业。其实我说句实在话我们提到说1896年在李鸿章第一次梳着辫子抵达纽约港的时候，大家看到纽约帝国大厦跟一大堆高楼，他就想，这是哪一个世界？这个大概是外星吧，对不对？100年前，100年后呢？你要看高楼吗？你到宁波看就可以了，你不用到北京去看。然后呢，还有各种高铁，还有各种你就说什么3折机的手机。这些美国人都没看过，而且美国人要什么时候他才能够追得上来？施密特，Google 前董事长，他讲得非常好。中国技术的跃升这么惊人，美国屈服于傲慢或敌意，
到现在还是奥曼跟迪仪啊，认为中国就是模仿来的、学来的，不是。现在我跟你讲，连他们的那个拉布布啊，都是自己创的，所以你就要晓得说，中国人在这么多领域跟方面，他们都在创新，他不再模仿。你第一次遇到可以跟你在科技上面直接对打的对手，美国你要赶快醒过来啊！因为那个已经不是偶尔，已经变成常态了。你害不害怕？我很害怕。是好，这场科技中国大陆正在全面的发展快速当中，尤其我们另外也要来看到，在深圳这边正在举行的现场是他们的高工人形机器人年会，上千家的企业挤爆展场，而且机器手臂竟然比人还多。现在有个最新数据说，在去年呢，全球的新安装54.2万台的工业机器人当中，大陆占比就高达54%哦。那么它的现役机器人总量突破200万台，已经连续11年都是稳居世界第一的。摩根士丹利分析了大陆长期在科技上面的优势共3个：政策、资源跟教育。聂老师怎么看？最终中美谁是优胜者？我觉得当然这个刚刚讲的有道理，讲李鸿章的故事的确是这样，但是我觉得时间100年有点长了。我就讲30年前，我以全身份到中国，那个时候中国一片烂泥，它连一个亚克力都没有，全部就油漆木板。现在的它，不要说30年，10年就大巨变。我先讲一下，您刚刚在前面讲到的科技不是中国领先多少吗？这篇文章不管你看不看得到，叫《中美科技冷战：盘点世界领先的7大中国科技》，这个是2019年BBC News 报的，5月27号在彭博的 News 出来。我跟各位报告，我看了这篇以后，我很感触。然后北京大兴机场开始做虹膜辨识，那在全世界已经很前卫。我因此写了一篇文章，甚至我又加写一个强国需要强 AI 孩童教育。我觉得我们的对岸，它整个课程全改造了。我跟各位报告一下，我昨天半夜从南京回来，我在南京大学也主持会议，在整个会议场，在看到他们的题目，现在金融的课程，在学生已经，我们还是第一志愿，基本上，他们已经不是，而且很落后，重点都是全是科技科，而不除非你金融加科技，所以他们叫做金融的科技重塑。我重点是我去年到广州的华南理工大学，他们的学校一定是一个新区。所有的11所学校在一个新区里面，我见到南京大也不是我以前的中央大学的主校，而是它一个分校仙林校区，也是11个学校在那个园区里面。你会发现我主持的会议爆满，学生玩的不断的问问题，然后呢问所有的学生一直抓，然后回来一堆的微信想跟我回，然后说聂教授或谁能不能向你学习？我跟各位讲，我是一个学者，在场也有学者，不管你哪个学校，当然我们私立学校的学术能力不会比国立差，但重点不管你国立私立。我们现在一定要认知，书很多，他们的研究方法太厉害。我现在讲，他们的园区在强调一个叫做领域交叉，科技领域在金融，所有东西都交叉。台湾的教育真的，我们的媒体所形塑的都是西方教育非常 narrow 的这个一些印象。我必须跟大家讲，我们说我们看，你先不身临其境算了，我是身临其境感受，在美国大家又常去我们的对岸，但是我们看媒体不能只看西方媒体。你一定要深刻了解一个进步的国家它是怎么进步的，里面的面面相向真的非常可怕。我觉得不管是从政策、教育或者是资源，我觉得对岸的未来真的还不可衡量，它还在往上冲。好，中美晶片战今天要来关心的是黄仁勋，这回爆出了一个真相，他认为呢 AI 战中国势如狂潮啊，尤其中国现在有几个优势，包括能源便宜、补贴猛、体制呢也比较快速，连辉达现在自己都承认自己看衰美国了，这是第一个，等一下我们会来做解读的。第二件事情是碳基晶片这样子的一个新技术正式的量产启动了，中国接下来能够透过绕过 EUV 来弯道超车吗？今天我们都会一起来做关心。好，美国在 AI 的霸权地位会不会不保呢？因为这一次不是中国自己宣告胜利了，我们要来看到是连辉达都不看好，因为黄仁勋自己亲口说的，他说美国恐怕在人工智慧的竞赛当中会输给中国。金融时报特别做了一个分析，他认为现在中国的优势包括了中国地方政府针对采用国产的 AI 晶片资料中心啊，电价是直接给了减半的补贴，甚至现在还有所谓的算力特区，用政策去强力支持这些地方。3个地方包括了甘肃、
贵州、内蒙古都因为现在能源比较便宜、地价比较低，还有政府的政策支持哦，成为了新的 AI 伺服器的重镇。同时啊，美国现在面对的问题就是确实它的监管还是比较严格的，然后比较繁琐的，政治上面的争吵跟审查也要比较久的时间。所以黄仁勋现在认为，美国各州推出自己的 AI 新法，形成了50套不同法规，都是在扼杀他们的发展。相较之下，大陆有国家力量跟产业的整合，都有利于在未来 AI 的发展上做全面的逆袭跟超车。节目一开始来请教赖老师怎么看了黄仁勋他的这些说法，你怎么看？中国能够靠体制来反杀美国吗？黄仁勋是 AI 的设计者哈，然后提供晶片的，但他本身不是晶片的制造者，因为晶片的制造者过去是依靠台积电嘛，他现在想分散风险了啊，对，所以英特尔或者是到三星那边去分散风险，那这样的话对台积电当然不见得是一个好消息了，但是很明显的。它是提供晶片的，那就要看说美国跟中国大陆在竞争 AI 的时候，这个 AI 的这个市场的应用面谁大，谁大谁就赢嘛，谁小谁就输嘛。啊，我想这个是一个很现实的问题。那谈到这个中美的竞争，你又要回过头来谈到有关于开源跟闭源的问题。啊，很明显的，中国的开源已经告诉你说，我可以用比较便宜的方法，那达到这个 AI 的运转。美国人是说我要用比较贵的方法，所以是垄断性的。那这又形成了这个开源闭源的垄断跟普遍性之间的竞争。目前本来美国是要压的欧洲要跟着它走，现在欧盟很明显的也走向开源。那我们也看到东盟很多国家，他们都觉得我便宜的都能做的话，像印度也很明显的不追随美国了嘛。好，那这个就是一个本身的一个基础条件。那除了这个基础条件以外，那接着就要看的是哪一个国家发展最大。那当然，中国大陆目前来讲，所有的 AI 大家都发现它的算力需要大量的电，对，你没有电你不可能，这个是很现实的一个问题。可是问题就在于美国的电怎么办？川普也急得不得了，所以川普他说我要发展核能，他已经宣布了嘛，所以我们看到新屋现在这个开心的不得了嘛，说哎呦这个以后的市场很大。可是问题是，核能电厂要盖多久？要花多少时间盖？是1年就可以盖起来，还是要5年、10年？它是很漫长的一个过程。那你这个能源的供应，很明显的基础设施，美国的现在的能源的电力，很明显的是少于中国的电力。而中国的核能，目前来讲，在盖核电厂中，中国的核电厂占1半，再加上中国有清洁能源，那清洁能源再加核电厂，再加火力发电。那这个部分里面，对中国大陆来说的话，它的能源的政策很明显的是成功的，而美国落后了。黄仁勋的焦虑就表现出来了，因为能源你要在短时间内你要赶得上中国，我觉得他认为他是悲观的，我也觉得悲观。是美国不可能在短时间内能源赶上中国，那一旦都是在工业化发展，那你的能源不够你怎么办？接着当然他就讲到环境的问题了，然后另外就是政策支撑。美国坦白说，它没有计划经济。它没有计划经济跟市场经济的相互搭配，也就是说，它没有国家市场的指引。那在这个部分里面，美国很明显的在结构上，在政治体制上，它一定是输的。这个摆得很明白了。那只是说你现在认还是不认而已。是好，我们看到中国大陆它用国家之力政策来支援中国发展 AI 那另外一方面，产业界他们其实也在这个晶片的技术上找到了解方。我们今天要来关心的是这个晶片材料，现在也弯道超车哦。接下来可以不要用 EUV 吗？等一下我们来看一下正式的是看到大陆跨入到了是碳基晶片的时代。那么重庆这个地方首条的碳基集成电路生产线已经正式的量产启动，预估2028会实现年产能达到10万片。了解一下它的性能会直追7奈米的细基晶片。那它的优点是它的功耗比较低，散热比较快，而且速度会更猛10倍。关键是不用靠 EUV 了。相较于这个细基晶片，它有许多的优势。委员又怎么看？这可能是一个误解因为碳基晶片目前用的叫做碳奈米管叫 Carbon Nano Tube 这样来做的。这种碳奈米管可以做到可以取代那个细晶片里面那种晶体管的那种效果它的布线各方面它是属于比那个现在细晶片更高一级的，
换句话说，你要做到极高端的这个晶片，或者是极高低耗能的，或者是极高频的通信用的晶片的半导体的时候，可以怎么样？可以用比较快速的方式来把它做出来，就突破我们所谓的摩尔定律啊，物理的摩尔定律。因为你让那个细晶片已经做到了2奈米啊，已经快做不下去了。然后同样的效果，不要到2奈米，用这个碳奈米管就可以做出来。那碳奈米管现在还没有量产，还在这个试产的阶段，但是已经相当进步了。这个研究碳奈米管的厂商哦，随便念一锅你都知道了。台积电、IBM 啊、Intel 哇一大堆啊TI 都有在研，还有三星都有在研究这个碳基晶片、碳奈米管那中国大陆挑战当然很多了你说要不要 EUV？ 肯定答案要，还是要然后这个，但是问题现在。在目前还没有高密度的量产的 DUV 就够了，DUV 够。但是未来真的竞争阶段还是会到 EUV 到极高端的竞争还是要。所以这个媒体报道说，各位弯道超车，如果突破的话，它可以用 DUV 做出来比现在的EUV 做的还要好，这是事实。但是如果同样人家用 EUV 来做，又赢过你啦。用同样对其他人用碳基也用 EUV 来做，还是会赢过你用 DUV 做的碳基管。是这样就知道这一个先后顺序，因为它是一个下一代的，终有一天我们会走到碳基晶片的碳奈米管这个一定会来而且斯坦福大学、麻省理工学院、中国的清华大学都投下了庞大的这些做基础研究还有中国大陆很多研究机构来做。那谁输谁赢，不知道不知道。好，这个是中国大陆的最新的晶片技术那么我们也持续关心。那大陆政府现在呢，已经要求他们的企业要完全的去美化，建立一个比较长期的战略方法，就是他已经正式的下令了，所有国家拿钱的国家的这些新的数据中心，一律全部禁用美国的 AI 晶片，而且他还规定如果说你的这个进度没有到30%，就直接清厂重建吧。那么所以现在呢，企业都已经立下了他们的一些目标。我们现在看到中国移动，他说呢，2028年前会建成10万张 GPU 的集成，那么全部都会使用国产晶片，包括上海跟北京也说了，2027年前他们的国产晶片比例会高达70%以上，会正式的摆脱对于西方 AI 晶片的依赖吗？厉将军怎么看？这真的是一个大新闻这个原来中国一直想要跟美国买晶片嘛原来说买 H20的，结果没想到这个美国还拿翘结果中国说你 H20有后门，我直接不要了，不环保那现在来讲的话，连 H100他都不要，不但连 H100他都不要，连贝克威尔前2天我们还看到习近平跟川普还在那边谈，我们还在讨论说是有没有可能把贝克威尔这款先进的晶片卖给中国那川普还在那边讲说，不会，我们不会卖给中国这个贝克威尔最先进的晶片。结果没想到中国今天宣布说，我不要了，我自己来做如果说甚至于说这个全中国来讲，你要是拿政府补贴的这种电力的钱的这种企业来讲的话，都不可以有美国的晶片，不只是 NVIDIA， 连 AMD， 连这个 Intel 都不可以有。所以那中国哪来这种底气我们可以看出来，从3个方向来看第一个来讲的话，中国认为自己这个国产可以这个晶片可以国产化这代表中国准备背水一战，破釜沉舟，准备力战到底而且他已经定出来目标，就是在这个2027年的时候他现在来讲的话，晶片要达到70%以上国产的自制率。那目前来讲的话它国产化是已经达到43%那在2027年这个它总共要达到83%，甚至有可能达到100%。那就是为什么？就是刚刚这个蔡委员所介绍的，他如果说是他能够弯道超车用这个碳当做基底来讲的话，来制造就有可能避开 EUV 这个关卡，然后弯道超车成功。那第二个来讲的话，我觉得它是资料中需的这个供需平衡那以刚刚来讲的话，就是在甘肃、贵州、内蒙这边来讲的话，我提供给你
便宜的电价，补贴你一半的电力。虽然说你现在用辉达的晶片是会比较节能、比较省电，那你用这个国产的晶片是会比较耗电，但是我国家补贴你，补贴的好处之后就是什么呢？因为这个黄仁勋也有讲嘛，这个 AI 来讲的话，中国人才很多哈。那如果说是这个企业来讲的话，他买了国产的晶片，那这些制造晶片的企业，他有了钱之后，他自然可以去请这些高端技术的这种人才，还有它可以扩充它的技术设备，我觉得就变成一种所谓的良性循环哈。第三个来讲的话，那而后来讲，我相信中国来讲，它企业来讲非常的庞大，它不管是我们现在看到字节跳动、阿里巴巴哈、腾讯这些来讲的话，它都有很多的这种所谓 AI 晶片的需求了哈。它目前来讲是企业产业是今年去年2024年是185亿人民币哈，那预估到2027年的时候可以翻2倍到776亿人民币那么多。那我有那么多的一个市场的需求，那我当然有这种底气来跟美国叫板。我觉得这一把来讲的话，看得出来中国在 AI 晶片方面来讲，它彻底的摆脱美国。那我想说，黄仁勋这时候应该一个头。莫雷修在那边烦恼不知道怎么办哈，他贝壳威尔晶片如果卖不出去，其实对他企业来讲的话，可能他没有经费在做尔后的开发跟人才的聘请。好，中美之间的晶片战，赶快来看到是这一回是川普要怕了吗？因为他吹牛说呢，这个 Blackwell 领先了10年，结果竟然是被黄仁勋亲自打脸。另外，今天也会来关心到的是大陆的长兴 HBM 有了重大的突破，美中的这一场科技战，现在可以说是正式的要彻底脱钩了吗？今天我们会一起做解读3个火线话题，等一下请来宾来帮我们做解答的。川普呢吹牛，他说 Blackwell 领先10年，结果黄仁勋就冷回他说，事实上呢，只差了几奈秒而已。美国禁令会不会让中国反而自己突围呢？等一下来关心的是长兴的这个新的记忆体的技术哦。现在说良率已经逼近了3星，市占率更高达15%。中国记忆体4强正式诞生，美国还有办法卡脖子吗？最后我们来看到是会不会有了华为撑场 AI， 长兴撑记忆体，中美之间未来会各走各路呢？今天都会一起的来做解读。我们来赶快关心到的是中美的科技战火越烧越旺。这一回呢，川普他在搭这个空军1号的时候，再度的开口，他这样说，狂吹。他说辉达的 Blackwell 晶片卖给别人，这一款晶片比其他所有晶片领先了10年，而且他说不会把这一款晶片卖给中国。另外呢，我们来看到黄仁勋就是立刻打脸了，他说中国晶片只有落后几奈秒的时间，任何低估华为的行为，他认为都是非常的愚蠢的。好，那杨老师怎么看？你知道奈秒它是一个时间单位，它是1秒的10亿分之一，哦，那我们通常有人大概现在都知道医美讲皮秒，对不对？那1奈秒等于1000皮秒，所以这个是它的形容，就是说非常的短暂，哦，非常的短暂。中国跟美国这个差距，但这个差距它的形容当然这是一种形容词，你一定要了解啊。可是实际上，现在你看黄仁勋这1-2天正好就在华盛顿召开辉达的就是开发者大会，他又再一次的强调，因为在 APEC 的会议上，哦，他也做了演讲，在他演讲之前，川习会举行，可是没有谈到晶片。美国这边是有就是说提到大陆这边会解禁一些限制，可是大陆这边也都没有提到任何相关的晶片的问题。那尤其就是辉达的 Blackwell， 而川普也明确的讲，他没有谈到这个东西。可是黄仁勋就不断的说，你要卖给他，因为他现在过去的市占率从95%现在降到几乎是0%，而整个对华的市占率不断的往下降。H20这种降格的产品都被认为要增加课税，被美国要课15%，而中国大陆官方甚至说这边可能有后门。那习近平还把它当作笑话，跟李在明说：“我送了一个小米机啊，看看是不是有后门。”所以这样的情况显现出辉达在大陆这边的这个市场现在受到局限。那黄仁勋一直不断的强调，其实让大陆用美国的技术，反而是可以去主导中国大陆在相关的科技发展上，未来在技术的依赖度上，还是需要美国啊。然后当然也让美国企业能够有所获利，你获利就可以转为做投资。
作为什么研发，那你永远在技术上可以领先。现在 Blackwell 面临到的挑战就是华为，华为的这个升腾910C 和910B 它的这个 AI 芯片已经被腾讯、百度和位元组、跳动等公司采用，那现在用于在推理工作，所以这些 AI 的芯片，当然你说跟辉达一定还是有差距，而且另外一个问题，技术上有差距，还有呢产能上也有很大的差距。因为中国大陆现在有5000家 AI 的这个公司它所需要的产能其实非常大。那即使是 H20还是受到这个支持，所以现在就是川普政府，我们就看接下来这1-2个礼拜，中美之间大概会签这个贸易协议，会不会谈到晶片的问题，会不会让辉达卖 Blackwell 给中国大陆市场？好，中美之间晶片战的最新进度，我们会持续的做关心。那另外一方面，这个比较有确切的消息是来自于大陆的半导体界有一个核心的技术上面的一个新突破，这是长兴存储了。我们来看到是他最新的宣布，他说呢，之前大家还记得吗？美国掐住大陆的 HBM 嘛，但是长兴存储这一次宣布了它的 HBM3重大突破，而且重点是良率竟然是逼近了三星，那么已经开始向华为等客户送样了。预估呢，2026年就是明年就会开始做全面的量产了。大家把 HBM 视为是 AI 晶片很重要的心脏，能够造出来才代表了一个国家的算力国力。那美国过去用这个来掐住大陆的脖子，结果现在大陆是用技术来做挣脱。刚刚讲了嘛，它不但量产，而且速度更快了，功耗更是一举下降了30%，良率产能也都上升起飞。目前现在做了一个估算，说明年底大概全球市占就可以高达15%，让大陆正式杀进了记忆体4强的行列。那么长兴存储也预计了，明年的第1季就会在上海正式的 IPO， 市值现在预估上看3000亿人民币，这是中国科技业跟美国分开的一个重要分水岭吗？美国未来还能靠 AI 记忆体卡大陆的脖子吗？委员怎么看？我们先跟大家讲一下HBM 就是高频宽记忆体，它其实就是 DRAM 的一种，它只是用3D 的方式把它堆砌起来，然后可以直接粘在这个所谓的 AI 的晶片的基板上面。这是什么概念？因为 AI 的晶片有3种第一种就是这个辉达擅长的 GPU， 第二种是 Google 的 TPU， 就所谓张量处理器。那第3种呢是华为跟寒武纪的所谓 NPU， 就是神经网络处理器。它是3种不同的 AI， 那虽然都不同，但都是在做高速的训练推理那么这里面所需要都是上兆元单位的运算。那你在运算的处理的过程里面，它是一方面运算，然后一方面累积记忆，就是资料放在记忆体里面，然后跑到 DRAM 里面，跑到这个 AI 运算完又送回去，是不断的这样来来回回，所以要速度非常非常的快，所以要高频宽记忆体。高频宽就是高速公路好几线道低频宽就是高速公路只有2线道或1线道这样的一个概念。那高频宽记忆体呢，现在是全世界只有3家做得出来，就是三星SK 海力士，然后再加上美光。那现在长兴存储如果也做得出来的话，对中国来讲，在 AI 晶片是一大突破。是因为现在即使说我们用华为的这个升腾的这种晶片 NPU 的晶片来做 AI 运算，可是我们仍然还是要去跟韩国跟其他地方买 HBM。那如果他们限制不卖给我们，那我们的升腾的这个运算的效率就会降低很多。那现在可以自己做了，就不受影响，而且还可以扩大市场。那所以如果说，我们可以自己做 AI 晶片，又可以自己做 HBM， 那现在剩下最后一个，就是我们可不可以有封装 CoWoS？封装 CoWoS 就是中间不要以前的什么线路图连接的，直接把连成一团，然后用垂直穿孔技术我们叫什么 Silicon Through Via 这种穿孔技术，就等于几乎都没有线路中间浪费时间，会产生低功率。它 LP 就是 low power low power 的 DDR5X 就是5倍的然后用这种方式会使得整个的推理的速度可以说爬了好几层楼梯上去。是，所以表示说黄仁勋讲的对
对，仅落后几奈米啊，所以现在已经开始不落后了。所以只要 CoWoS， 因为 CoWoS 在全世界做的最好的台积电，所以如果 CoWoS 再加上去能够封装成功的话，那中国的只剩下 NPU 如何升级的问题而已啦。因为中国没有在 AI 晶片不是走 GPU 的路线，是走 NPU 的路线那这个还在竞争中，就说到最后是 Google 的 TPU 会赢啦，还是辉达的 GPU 呢？还是中国的这个什么的 NPU 最后会取得最大的胜利啦？坦白讲，没有人知道。现在刚刚在起跑点，假设我们今天是马拉松，我们现在才跑多少？才跑1公里而已，后面还有很远的距离要拼命了哈。那没有人敢讲说谁会赢那只是目前看起来是黄仁勋跑在前面，可是不担保说。因为很多科学家讲 ，GPU 有个限制在那边，可能会被 TPU 或者 NPU 给突破过，那我们就拭目以待。好，所以我们看到大陆现在在这个晶片战，从设计、制造到记忆体都已经完全的自主化。那么封装还在努力的当中。那现在黄仁勋也都亲口承认了，他说大陆现在封锁我们的 H20的晶片进口，代表说他已经拥有足以支撑军方需求的 AI 晶片了，也暗示说，未来黄仁勋认为中美之间在这场科技战上面会正式的走向彻底脱钩吗？舰长怎么看？我们现在一直在讨论。中国大陆它为什么可以自主供应，然后可以跟美国科技脱钩？不怪别人，怪美国自己。为什么？我们现在拿出来这张图版其实是在2020年就已经提到的，无论是索尼或 NEC， 它的高层就已经特别提到这件事情。也就是说，如果说不让那个中国大陆它那个可以购买到这一些晶片的话，那其实真正最后造成的影响，也就是他自己另辟蹊径，他自己走自己的路。而且不要忘了，对于中国大陆来讲，它其实是举国体制，也就是整个国家的力量全部灌输在某一点上的时候，做什么都成功。那也就是当我们在看的时候，现在那黄仁勋这种讲法其实并不过头。为什么？因为黄仁勋他不是看现在，他是看未来。为什么未来只落后几奈秒？真正的原因是因为这一个，无论是华为或者是我们等会还可能会提到的小米，他们自己都形成了固定的生态圈。然后这个生态圈已经有别于 iOS， 或者有别于 Android， 有别于 Microsoft， 它自己形成之后，举国体制又再进行这个内循环，然后大家认为说，那就是你中国独强而已，那就是你自己关起门来强而已啊，不是？为什么？最近我们终于看到了，2025当初大家讲中国制造无感，可是现在稀土变得有感。稀土当然现在这一个已经就是递延1年后实施，也就是有关于稀土的申请，你必须要用中国的软件，你必须要使用中文申请。这个也就是从那个内循环把外循环一起拉进来，当内外循环一起转动的时候，对不起，黄仁勋讲的就是只差几奈米。接下来持续来关心的是中美之间的晶片战。首先，我们今天会先来关心的是中国在7奈米上面的突破，能否不靠 EUV 也不靠荷兰的技术呢？等一下会做关心。另外一件事情，等一下持续来关心是中核之间的安氏半导体的经营权之争。现在烧到整个供应链，不只是欧洲车企、日企，还有韩国的这些车企受到影响，包括了现在已经烧到全球供应链，像是在航空领域等等。等一下都一起来做关注。今天的3个火线话题，我们先来关心的是北京大学攻破的显影光刻技术7奈米突围成功，代表大陆不用靠 EUV 了吗？就能够撕开美国的封锁线吗？第二件事情是荷兰硬夺下的安氏半导体，但是中国大陆反手断欧洲国家的供应，从车厂一路烧到航空领域，甚至是机械，有一些领域甚至1周内恐怕就会全面停摆了。这对于欧洲来说，到底压力有多大？荷兰还撑得下去吗？尤其在这个时候，荷兰总理急着撇清说，其实呢，我们接管安氏半导体不是针对中国大陆的，我们只是因为认为呢，他们的执行长这个安氏的执行长是有问题的，所以我们祭出了这样子的一个惩罚。到底是公司治理有问题，还是
因为美国压力，所以他们得持续的来做这样子的一个动作。川习会能够救得了这一场安氏半导体的危机吗？等一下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关注。刚刚讲了，中国现在有一个最新的技术，确实震撼全球，因为这个又上了《自然》杂志，就是北京大学这一回联手产业研发出的这个是新型的显影光刻技术，只溶解光刻胶曝光区域，就能够精准将这个转移的电路图案到细片上面，正式跨入7奈米，甚至是更先进的制程。这是怎么样的技术就能够突破美国的晶片封锁战吗？委员怎么看？这个报道可能跟事实不太符合哈，我跟大家解释一下。我们在做半导体晶圆呢，第一个在晶圆上先要涂胶，涂的就是光刻胶。然后再来要做什么？要曝光，就是光刻机的曝光扫描。然后第三个就是把它丢到显影液里面去显影，然后显影就会去掉了光刻胶不需要的部分。那最后呢，再数刻，把它在上面去刻出线路来，大概经过几个手续，每一道手续都可能会有一点点不良率，然后每一道手续累积下来，就整个产品的不良率就构成你在半导体制造的成败。那我们来看一看，这个并跟光刻机无关，这个是跟显影有关，所以它名字叫做光刻显影，因为它用一个特殊的技术去发现到说，原来光刻机做曝光完了以后，在显影的过程里面，因为光刻胶会有残留，原来假设说光刻胶会平均散在显影液里面，它说不是，会在特殊状况的时候，它那个光刻胶的胶分子会乱粘，就造成你图案本身线路图本身产生缺陷，所以用它所提供的方法，在7奈米的制程里面，可以把这个光显影过程里面的光刻胶的残留造成的不良率下降99%。那这个当然是一个提升良率的一个方法。对然后再送去数科的话，会做出更好的有良成品但这个不要把它看成是光刻机，跟前面的制程是没有关系的但是这个对于全世界制造7奈米的一些半导体厂，那可能都要花钱跟他买这方面的专利技术了不管台湾的台积电或美国的有一个买，但这个是等于是中国大陆在这个做这种半导体上面一个技术上的进步，因为它本来它的曝光用的光刻机技术就没有很到位。那如果说不良率蛮高的话，可以在这个显影的过程里面降低它的不良率，来去之间相互补偿，就可能会使中国大陆的半导体制造更往前进一步。是好，这个技术可以提升中国大陆在晶片上面的良率是大幅的提升。那另外一方面，同样也是晶片战，我们要持续来关心的是中核之间针对安氏半导体的这个经营权之争中国在荷兰强制接管了安氏半导体之后，大家知道吗？中国厂是立刻断供晶片出口到欧洲国家。那首先是车厂的部分，受到了很严重的重击，不管是欧洲、日本或者是南韩的车厂。那我们大概看到这几个品牌，福斯 B&W 到 Benz， 甚至是南韩的这一些现代、起亚、大众，更是直接被迫停产现在其实呢，来自于德国的媒体，他们非常的忧心做了一个报道。他说，其实这样子的一个断供是2021年疫情之后的第2次的断供的危机，而且这一次恐怕在1周就会做全面的爆发了。德国商报现在更担心的事情是，不只是车厂受到影响，包括了航空业跟医疗、国防在欧洲都会全面的引爆，尤其是供应链的公司，我们要来看到他怎么做分析。他说，光是欧洲的航空跟国防企业全部都是用安氏的晶片，机械工程领域高达95%，医疗领域更是高达了86%。代表说，这3个重要的产业，刚刚提到的汽车、航空到机械，1周内恐怕面临停摆问题吗？杨老师怎么看？已经停摆1个厂了。大众汽车在德国专门做德国最畅销的就是高尔夫，那个 Golf 小车子，在这个礼拜已经停产，就停工了。那接下来大概平均可能20天，因为它有一些库存。那最快的话呢？就是大概如果他做调整，2个月之内就完全没有，所以可能就是20天之后陆续，不只是大众你说 B&W、宾士日本韩国的这些汽车厂，在欧洲的汽车厂大概都没有了。为什么？因为安氏半导体主要是提供给他们然后安氏半导体里面70%的封装其实就是在中国大陆，然后有多少每年
800亿颗，800亿颗半导体，然后每一个汽车里面，如果是燃油车，至少用500颗；如果是电动车，用到1000颗；如果是智慧型的这个车辆，可能用到2000到5000颗一台车子。所以你就可以想象，这些车子里面它需要用到这么多，而它绝大部分都是依照安氏半导体。好，那现在你说这个就是美国对它的制裁，然后到了9月份的时候就延伸制裁你海外的子公司。哦，如果超过50%的股份，也会在制裁的范围之内。那德国就荷兰就出手了。对，那真的是很糟糕。他不知道这个冲击会这么大。对，哦，他出手之后呢，中国就反制，在中国的70%的封装不准出口。那这个时候，所有的用安氏半导体的这个各个国家的汽车厂，尤其在欧洲的，就会碰到停产。那 Golf 已经就是停工了。来不及在就是别的地方来补呢？这个来不及，因为这个量太大。那另外再做一个封装厂，那绝对这个缓不济急。而且要经过很多的这个验证，所以现在就变成一个你必须要立刻解决这个问题。我觉得大家现在都在看接下来川习会去怎么处理。因为问题还是出在美国啦。对。所以如果美国这边放手的话，那当然荷兰这边就会停下来。就跟孟晚舟事件一模一样。那甚至我们在讲，它比孟晚舟更夸张的是，它有点像是把就是中国在荷兰的安氏半导体把它给国有化。就让我想到50年代的时候，那个埃及把苏伊士运河国有化。当时埃及还是说得过去啊。本来就是在这个埃及的领土范围里面，但是你这个东西是被人家几百亿，当初超过300亿美元把它买下来的一个，那做一个不是太先进，但是大家都需要的。那你就看所有的这些德国的晶圆制造厂在法国有叫法意，还有呢，就德国的英飞凌，还有一个叫做安森美，他们其实都把制造厂这种就是说成熟智能制造厂放在欧洲，但是呢，封装厂通通都放在亚洲，像是这个英飞凌是放在马来西亚，然后呢，安森美是放在菲律宾，那意法半导体的封装厂就在深圳，是那安氏呢也是在，因为它本来就跟文泰是做一个就是这个结合的关系，所以你现在我觉得问题要回到最关键，就是还是要在美国，对，美国这里自己要放手，你这种所谓的这种长臂管辖你要有所节制，否则中国就会回敬你稀土啦。我觉得这一定已经是谈好的，是，贝森特子还讲出来而已。是，好，你就看看它后面的发展。对，我们现在就是要关注的就是习川会有没有可能透过政治外交的智慧来化解这一场在产业经济上面安氏半导体的危机。那其实在这个危机还没有解除之前，确实现在不管是荷兰的经济大臣或者是这个欧盟的官员都非常的紧张，他们一直不断的打电话给中国。那接电话的人呢是中国的商务部长王文涛。那他们谈什么呢？就说是不是能够帮忙解决一下安氏半导体的危机之外，还恳求是不是放宽这个稀土的出口，这是2件不一样的事情。那欧洲内部现在也都在反咬荷兰认为说你们这样子造成我们很多的困扰。他说荷兰你们就是挑起火线的人。那荷兰的总理他也在这个时候说，他在布鲁塞尔参加欧盟的峰会，告诉媒体说，这一次呢，安氏半导体的核心事件是执行长管理不当，我们不是针对中国的一个措施，突然间改口了，就说是执行长的问题。舰长您如何看？首先你要知道，像这次荷兰，不管你做什么，你的动机我不管，你是不是美国给你压力，是不是你基于国家的这个管理什么的，这我都不管。我们要看的是结果，结果是什么？结果你们对安氏这样子，那北京不会容忍这个事情的，因为现在各国都应该去想一件事情，连美国这么强大的国家，川普这么强势的一个总统，那么不讲道理的总统，北京都完全不理他，那你其余你能够让中国怎么样？荷兰啦、日本啦、韩国啦都不可能的，所以当你们要采取一些对中国的措施的时候，记住那个后果你要去承担的。其实中国现在所有做的事情大概都是这样。那第二个我预测一下就是这一次的川习会一定胜利成功。为什么？如果不成功，11月1号要征100%的关税，那是不得了的事。从上一次这个川普说要征100你知道当天那个加密货币的那个
有16万户被平仓，所谓平仓就是融资断头，当场损失了190亿美金，这是被断头的平仓整个加密货币的那个损失是9000亿美金，就因为那个100%的关税。然后第二天说可能是11月1号，不是那么快，还不一定，哇，立刻又涨回去。昨天才传出说我们这一次可能100%关税不会这个限稀土啊？你知道今天股市涨多少？你们应该都知道，涨了461点，大涨啊！你就知道它的这个对全世界的经济影响有多大。中美如果打起来，那是一个世界经济不可承受之重，所以双方的当事人都知道，我们不能够让它崩掉。那谁敢让它崩掉？所以他们会极尽一切的能力，让它有一点成就。而以川普的这种作为，就只要有一点成就，他经过了过度的包装，我们这次是非常成功的，所以11月1号绝对不会增100。好，今天在中美晶片战，我们带观众朋友关心。先前黄仁勋不是说过吗？他说迟早有一天的，美国啊，你别以为自己在 AI 的领域上面稳赢中国，因为两边的差距真的只剩下奈秒而已。这个话才说完，我们要来看到他还说了，说华为会取代辉达，也都只是一个时间的问题而已。确实是这样子的吧？这句话好像看起来已经要应验了，因为我们要来看到的是最新的消息，这是来自于华为。它的服务算力效能现在已经正式的突破了，达到辉达 H20 晶片的3倍。尤其大家特别看到的是，华为在云端服务的50毫秒时延之下，实现了单卡每秒生成可以达到2400个 token 的能力。它除了支援自己的大模型之外，现在第三方模型也都可以做支援了，不管是 DeepSeek 或者是 Kimi 等等。我们来看到华为的高层张安平他怎么说？他说现在先进制程已经不是什么5奈米、7奈米都不是重点了，现在客户真正要的是这种优质的运算的一个结果才是重点。尤其今天呢，要来特别关心的关键武器来自于华为的，就是它的超节点了。超节点的话，它就不会只是靠单卡的蛮力，而是靠整个系统战。所以我们要来看到的是说，未来它是把数千张的 GPU 集成一个逻辑单元，用这种高速互联技术来弥补传统伺服器，不管是在宽频的这个不足，或者是高时延上面的一个问题，都可以来做补足了。等于中国终于找到了摆脱美国制程封锁的钥匙了吗？这个时候，大陆的国产晶片就可以彻底翻身吗？靠着这样的技术，上志哥怎么看？哇，华为这次宣布这个 AI 晶片，简单讲就是打团体战。什么意思呢？我们过去在辉达晶片都是它每一个，我们讲 AI 晶片AI 晶片的每一块都非常强当然它也有自己的，那辉达也有自己本身这些晶片的所谓的这种组装的机构，他们现在初步是卖一张晶片而已，他们也卖一个机台。所以这里头，可是呢，现在辉达的这个晶片的机台合并组装最多可以72块。因为它基本上还是所谓铜线跟铜线的交接，就是晶片跟晶片在机台里头是扣在一起，所以合并的运算每一个机台就是72片。那华为这次什么叫它的超节点？简单讲，就是华为现在所做的 AI 晶片。这里提醒大家一下，我们会听到华为在做麒麟晶片，麒麟是手机的，这种9020，所谓的我们这样讲 AI 晶片、升腾晶片。升腾晶片是什么呢？除了那个核心的晶片之外，它还必须要有 HBM 的高速高频的部分的这种传输，所以它基本上是把这个晶片放在 HBM 上所以这里头才是我们所谓的 GPU 的这个 AI 晶片。好，华为现在的厉害的晶片是它不只是这一片，没有错。单片上它虽然输，可是我们都知道华为过去做传输系统，所以这次所谓的超节点就是华为能够刚刚讲这一整块的 GPU， 它可以不断的组装，现在最基本就可以组装超过1000多片。刚刚讲辉达72片华为现在就可以做到1000多片。然后，而且以现在的理论值本身，华为可以做到100万片连在一起，所以你就可以知道为什么新疆最近在过这些算力中心，那要干嘛？你就可以想你在上海、北京哪里可以放100万片的这个大地方，所以新疆就很合理。所以因此他做的就是现在推出是升腾的云算力，也就是说他在这云服务里头就
可能最后就建一个上百万级的晶片，而华为的机柜每单位只有72片。当然你可以买辉达啦，辉达可以买很多组装在一起，可是差别在哪里？在辉达，它就同跟同是个物理性的接触，但不要忘了华为是做传输的，它在每一个晶片之间是用光传输。为什么它可以连到100万片以上，而且眼前就可以做到1000多片，随便就可以组装的机柜？就是它传输晶片当中，它就是所有就光在传输，所以它没有损耗。因为我们刚刚讲辉达的这种晶片当中传输都有所损耗，算力它不可能发挥算力的绝对，所以也就是说辉达现在的升腾晶片没有错，虽然还是比较弱，可是打团体战总算力来说，就可以在某个程度上可以打败至少 H20的这样子的机柜组合，那么提供给刚刚讲，包括他们自己本身的，要知道阿里巴巴或者是 DeepSeek、Kimi 这些都是大数据模型在运算，需要非常大的算力哦。所以这就是说，这个简单讲，说华为其实找出了一条自己的路，他站在他自己所擅长的这种叠加的技术，以及至少在做打团体战当中，可能在美国来讲，很多的企业你用华为的72片组装的机柜已经很 OK 了。可是对于中国来说，它所供应的至少在全算力，因此华为走的商业模式是云算力。所以算力的总和跟辉达可能一块一块很强加起来，而且就华为现在宣布，以他们现有的这个超节点的方式，已经确定可以打败 H20的这个所谓的降阶，原来要卖给中国，但大陆不卖。但我认为现在最大的关键没有错了，除了这种华为自己的努力之外，主要是中国。因为现在所有的手段已经确定，就要让全中国都不要买辉达的晶片了。从先前说它有后门，说先前希望国产自己买，到现在直接用反倾销等同列入黑名单。所以辉达现在中国大陆除了走私之外，不太可能。而且中国大陆竟然下达这样的命令，这些原本要买辉达的这些阿里巴巴等等的阿里云等等的都不买了。所以最终这些市场的力量会回过头来买华为或扶植中国大陆自己的晶片，所以这样子的力量应该是中国国家战略思考最后的决定。好，所以这样看起来，辉达是完全的被淘汰在中国市场了吗？那大使又怎么看中国这个华为的超节点的这个技术？当然，这个技术它是一个整体性的技术了。它除了芯片之外，还有它的连接系数，它的传输的技术哈。所以它这个低延时延，然后这个传输中间的这些所谓的这些过去的一些问题，它都迎刃而解。是，所以现在这个 AI 基本上就是从大的算力，然后呢，它的所谓的它的这个应用的场景方面功能性的增强所以是一个系统性的发展。那华为是一个系统的整合者跟一个系统的开发者。那现在事实上的话，美国也在整合。事实上，这个 NVIDIA 它是以芯片为主，可是呢，它在做大算力中心的时候，它现在也开始在做。那事实上，这个川普前2天还在吹牛，我想大概是这个黄仁勋他们跟他简介，他说哇，这一个运算中心他说比一个城市还大。那到底多大我不晓得。那他的形容是非常可观的。所以事实上，在整个这个 AI 的整个这个发展系统的建构上，可以说中国大陆跟美国是举国之力在这拼得很厉害的。是。那当然就是说这个超节点它基本上它就是一个计算的一个架构，那它是透过高速总线连接多个计算单元，然后呢提升这个算力。计算能力和效率，那么适用的场景呢，包括 AI 的模型训练、大数据的处理，然后大型数据中心、企业级数据中心及小型工作站。所以 AI 现在华为搞的是怎么样？系统的连接。是。那这个部分的话，当然它的所谓的基底还是要靠它的芯片伺服器。那可是问题就是说，你这么多东西连接在一起的话，那你这个连接它中间的时延，就是说时间的延，它可以把这些技术都克服。所以现在的 AI 基本上除了晶片以外，还有就是整个系统的建构。那把这个大的算力给各种的这种这所谓的这种运算的这种训练模型给予它更好的一个发展的环境。
好，华为有了这个新技术之后，我们也来看到，所以它接下来呢，已经宣布了未来3年它有一个新的蓝图，一共是3年的计划。那我们请导播帮我们 take 上面包括了未来3年的蓝图，它主要就是发展在它的升腾晶片上，不管是升腾，我们要先来看到2026年它说发展出的950PR，这个会搭载自研的 HBM 记忆体，还有互联频宽可以暴涨2.5倍，另外还有升腾960、970等等都会持续的做升级。再来刚刚提到的超节点也会持续的做发展。最后我们来看到它也打这个 AI 的人才大战。这个是来自于《金融时报》的最新爆料，说华为啊给他的工程师的薪资比辉达在中国的待遇高出了1倍，所以呢，本来在这个 NVIDIA、AMD 或者是 Intel工作的这些尖端的华人高层，他们也纷纷的回流了，愿意来为华为来打拼了。3年内有没有可能反超辉达？有这么快吗？中国 AI 的华为时代真的在此刻算是正式开始、正式到来吗？华干哥怎么看？身为 NVIDIA 的负责人黄仁勋不能把事情讲得太明显，但是他很怕是真的。为什么？因为这个工程师私底下就讲，你要问我是多少钱被挖走的，我当然不能告诉你，但是非常具有竞争力。什么意思？1倍而已吗？如果今天是只有1倍而已的话，我觉得很多在美国工作很久的工程师，他不见得那么容易被挖。你知道为什么？他要举家搬回自己的国家啊！老实讲一句，你归于回又不是那么简单。所以黄仁勋他很知道，他不但知道我流失了什么，或者是应该讲美国流失了什么，所以他认为说，现在美洲之间只有奈秒之差啊，很小。华为3年之内弯道超车，我跟你讲，明天一觉醒来，说不定你就在某些领域被他超过了，这都是有可能的。为什么？国家倾整个国家之力在支持晶片产业、半导体产业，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老实讲一句，美国他始终没有去理解到他的问题在哪里。而且刚刚那个谁，上次有讲了，他说我干脆我跟你讲，他说他的 Unified Bus 它连接多达15488片升腾的 AI 晶片，15000多片，那怎么连啊？你是不是要等于一个城市一样？本来就是。那我们有这样子的那个计划跟场域，可以去做这样子的连接。坦白讲一句，没有一个国家是做得到的。你在美国，你要怎么样？要先选址，再设厂，再开始开发。其实这些东西都经过很多很繁琐的行政程序。所以用这1万多片的这个晶片的连接，他说你看那个华为的那个轮值董事长张平安他就有讲啊，未来不是5奈米或7奈米的问题，是云算力一定是要它的品质、它的优越性，所以最重要的不是几奈米的差距，而是你的云算力是不是真的能够达到客户的要求。很多在这个全球它等于实力直牛耳这些客户，他一定要你的算力是有绝对的保障的。升腾960、970在这2年之内，到2028年之内，一定会持续的改进。所以我觉得华为在这2-3年之内，它很可能会走出自己的一条路出来。而美国可能在这方面必须很认真的跟中国来谈一谈，就是说你是要继续，我现在 H20我都不要了，你现在到底还要限制我什么？对，我以后会有 H20 3倍的算力。所以我觉得像这个产业里面，我觉得很多惊喜啊，比它的国防武器还要令人惊讶。